书给他反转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个时候你是抽到什么爱心哦？没有抽，没有。那个时候是正，就是正常。那个时候是你要拉什么就拉什么。对。对。他就很轻松。然后我当时手把卡不上去，超好笑。他解决我的时候跟我握一下手。我回来想了三天，没有，还开玩笑。所以也是自由式。完全第一次是完全自由，对，那个时候比职业还是自由，就是比自己的，比自己的。然后回去翻一下他的经历，没想到他在前一年2013就比过 Facebook。对，你那一年是跟是那个山口先得第一那一张吗？山口好像那一年是。没有，那也好像四川交杯，哇塞，超强的啊！